就是先堆这个。我记得我那台我是堆3层，不知道多少。然后是把它放上去，后面一点。然后我要先抓那个防护罩的位置，因为那个防护罩其实我用的还不是很熟练。这种，这样子就有它的基本的样子。然后我想一下，这边我是怎么放的？这边，OK 啊，我这台试着盖完之后，如果好看，我就剪精华把它丢 YouTube 啊。这个比例是对的吗？少一个，没有。然后翅膀，你要用 T 几的翅膀？机翼，因为后面的比较大，前面的比较小，盖起来可能会长得不一样，所以要试试看。对，应该是这里。然后到底在按什么东西啊？真是。OK， 看来就是这样子。再一层好了。哦，我的 T5的翅膀没那么多个。T6的翅膀，T6翅膀我超多，我也不知道为什么这么多，奇怪，为什么我有10个 T6翅膀？怎么凸起来啦？好像 T6的有稍微比较小一点，然后再加一层才可以全部挡住。上面差不多是这样子吧。然后下面的话 ，iPad 也很卡，那应该是网络问题吧？应该跟装置没有什么关系才对。我想一下。然后炮我也用 T6的，反正全部先除了方块以外用 T6的。可是这样子，这样感觉可以放很多门炮，好多。Hello， 什么啦？然后我在这边有放防护罩去挡它，好，另一个这样子，然后呢，垫高一下，下面这边我有放，我记得我有放这种，这是 T 几啊 ？T6 OK， 好，可以。这先拆掉，另一边，真的假的？连声音也开始卡了。这两个拆掉，炮已经拿掉。
然后这两个拆掉，这样子。我记得好像可以放三角形，对，可以。其实我不知道这样放会不会比较稳啊，但是我还是把它粘起来，觉得比较安心一点。然后我记得我这边就用方块把它堆起来。差不多是这个感觉吧。然后再就是泡，哦，会被防护罩挡到，所以全部再加一层。那这边也加一层哈。我再想一下要怎么弄啊。好，然后加泡。因为 T6 比较小，所以可以放很多。过来一点好，因为太边边好像不太好。大概就这样吧。哦，对，喷射器还没装。我那天超尴尬的，刚盖好那台飞机没有装喷射器，直接出去打，然后我就躺在地上，忽然发现啊，我不会动。有啊，你的讯息有啊。好像这边有点空洞。真的每一次盖出来真的长得不一样啊，但是已经很接近了。然后应该会前面太重吧，所以加一点这个。我也不知道，等下试飞就知道了。Are you from China, Korea or Japan? No, I come from Taiwan. OK， 测试一下。你是说这样子吗？是不是？等一下，等你延迟结束，跟我讲一下，是这个概念吗？因为我看 Google 图片上的 F22后面是这样子。没关系，我先飞飞看好了。这样会比较稳哦。好像真的有差只是我这台推进力太少了，等一下再加一点会比较好。它是不是会？哦，好，没有。好，那我去把大台的也加一。